所以，在日本，如果你不努力的话，可能便利店都吃不起。昨天晚上也有这个消防车出动，这么多火灾吗？你好，接上集影片，游览日本京都的世界文化遗产清水寺。它始建于公元778年，至今已有1200多年的历史，比京都成为日本首都还要早。传说当时有僧人在阴雨山修行，发现清澈的泉水，便建立了寺院，因此取名清水寺。1994年，清水寺作为古都京都的文化财的一部分，被列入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世界文化遗产。在这里，人们可以看到古老的建筑，也可以看到今天仍然前来参拜祈愿的人们。可以跑了。来，我看。清水寺可以说是今天京都文化的象征之一。据说千百年来，无数日本人来到这里参拜，祈求健康、平安和幸福。而清水寺供奉的11面千手观音菩萨，也让这里成为日本著名的观音信仰圣地之一。清水寺写真集。我们过对面，在对面就能一览无遗的看到立在悬崖边上的没有使用一丁一卯的这个139根木柱。地主神社正在修复中。白体地藏堂。阿弥陀堂。清水寺最著名的就是眼前这座悬在山崖之上的木造建筑清水舞台。过去僧侣会在这里举行供奉观音菩萨的传统表演跟宗教形式，如今它已成为京都最具代表性的景观之一。整个舞台距离地面约13米，相当于4层楼的高度。支撑舞台的是18根巨大的榉木柱，其中一些柱子呢，据说有数百年的树龄，而且不使用一根铁钉，而是通过木材之间的双铆结构，让不同部件彼此咬合，共同承担重量。这样的设计不仅稳固，也能够适应日本多地震的自然环境。虽然说清水寺有1200多年的历史了，但是在过去的1000多年里，它经历过数次的战乱跟火灾，多次重建。如今看到的大部分建筑仅有约400年的历史，不过它还是挺令人称奇的，就是400多年前的人们如何用木头
和智慧啊，把一座寺院建在山崖之上。法华塔，令和3年4月。OK， 下山了。哦，在这就能直接看到三重塔，还有正殿了。下山路上，游客还依依不舍地往后看，因为往后看能看到，清水潭正殿不同的角度。紫安观音。这还有一座叫紫安塔，这个好像是修整版的三重塔。观世音菩萨，这像是一座独处的塔呀。其他的古建是三三两两结伴啊，他自己在这另一个山头这里。哇，你看，就是走到下面往上看这个塔的话，就感觉很高悬了。刚才在上面往下看没觉得多高，在下面往上看就觉得。真的是挺奇观的一个建筑啊，就是它居然是用木柱子支撑那么高，作为一个木基地基。这排队的人有点多呀，我就不排了。这3个小瀑布啊，据说代表了这个事业、恋爱还有健康吧。你只能喝其中一个，如果你都喝的话呢，可能因为你贪心而不显灵啊。你喝一个的话，据说会很灵验的。你看，从下面往上看哦，真的是第一次见到这样的一个设计。我们看它的地基是用这种大石垒出来的。有一个茶屋，可以喝刨冰。这个小塔倒是没人来打卡。日本的选举投票啊，这几天一直看到开着车在街上，游说的，就是向群众挥手致意的一些这个宣传。现在从清水寺去这个千本鸟居，要去地铁站坐车，那么从清水寺，去地铁站有1.5公里啊。如果还是怀念越南的这个 Grab 啊，如果打车的话也就几块钱。像日本的话，据说打车特别贵，所以我也没有打车的这个计划。所以走路过去的话，还是出很多汗的。你看，很多人也是走路去地铁站搭车啊。在日本，我有了一种感觉是我每天都在暴走，因为有一些地方就是公交车以及地铁到不了的，但还有最后1公里，就给我一种经常需要烈日暴走的感觉。坐着休息那一会儿，我看到我注意到街边的一名年轻人，他看起来大约20多岁，
皮肤黝黑，身体结实，正在驾驶人力车招揽游客。京都的夏天非常的炎热，我看见他几乎是汗如雨下。那一刻我突然想到，就是很多人印象中的日本是一个发达国家，但即便是像日本这样的发达国家，也不见得每个人的工作都是轻松的。无论在哪个国家，都有人依靠体力和汗水换取收入。当然呢，和许多国家相比，日本的这些劳动付出者吧，可能他们的劳动付出通常能获得相对合理的回报。好小啊，这辆车像玩具车一样。前往清水市的一个街道，有不少这种写真店，就是一条龙服务的化妆还有衣服租赁。这叫大谷本朝。我听到了我来日本第5天第一次汽车鸣喇叭，响了2声。这是大马路，大马路通向的是这个居民区。我就发现这个居民区有红绿灯的。斑马线绿灯时会有鸟叫样的提示音。现在下午的3点半了，中餐还没吃呢，在这个便利店简单吃点。日本是个快节奏的国家嘛，这个便利店有各种的便当，方便上班族拿起来就走。你看这个意大利面，还有一些沙拉啊，这边是寿司，还有这个是各种盖饭。这份咖喱饭600日元左右，这份是猪排饭吧，税后698日元。还没吃过这种啊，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这个698日元，就这个吧，192日元，698日元，这就消费了900日元。它里面还有一层塑料纸的。这个是牛肉饭啊，便利店没有座位可以吃饭，不然这里面有空调，这里有点热。这个好像是肥牛啊。这份就是30多块钱了，所以在日本，如果你不努力的话，可能便利店都吃不起。这肥牛味道可以的，很入味，因为有汤汁蘸在上面。通常都搭配了这个黄色的，可能是咸菜解腻的。这个啤酒的味道好奇怪啊，好难喝，我只能说，像是喝那个中药一样，苦的。牛肉饭吃完了，我就觉得日本的便利店也不便宜，这个30多块钱，在吉野家的话450块钱都能吃到比它好的这个肥牛饭了。这个是我喝过我觉得最难喝的，才喝了1/6吧。这包里拿出来的丝巾像是刚从热水里烫了一下拿出来一样热。昨天晚上也有这个消防车出动，这么多火灾吗？可能是真的特别热又风干气燥的，很容易起火吧。这是福建道和的地铁站出口啊，当地的人都知道，来这一站的很多是去这个
福建道和大社，来了5天日本了，还是要适应这个走左行道。我看了好多人他也没有走左行道，所以有时候搞得我也挺混乱的。你看这个桥梁的颜色也呼应千本鸟居的颜色。千本鸟居就是这个吸引人们来这里打卡的很重要的原因。出了地铁站我都不看地图，就跟着人流走，应该就能去到。福建道和大社，这是熟悉的感觉啊，跟刚才在1年版、2年版、3年版路过的那些小巷子啊，就是有很多店铺是似曾相识的。现在这个宣传力度挺大呀，到处都能看到这个候选人的一个牌子。这是一个石造的鸟居，前面的话就是木造的鸟居。蟹肉棒，1000日元1根。神户和牛烤串。这个白色的是什么？这就是那天吃的，但这里更贵，600块钱一个，不愧是旅游区。走进日本的神社，最容易看到的建筑就是眼前的这种鸟居，它通常有2根柱子和上方的横梁组成。日本人认为它并不是普通的大门，而是象征进入神域的界限。穿过鸟居之后，并意味着离开日常生活的空间，进入了供奉神明的地方。日本人还认为山川、森林、岩石等自然之中都可能存在神灵，因此鸟居也成为人与神明相遇的入口。这就是福建道和大社，这个和八坂神社有相似的地方。前面我们聊到，通常在神社附近都会有这个鸟居，鸟居旁边呢也会有洗手社，意味着净化身心。这个是大社的一个正门，进来的话，这里有一个 worship hall， 也就是祭拜的大厅啊。这是本殿。我起初来日本前，我以为它这里的这些庙宇啊，还有建筑啊，都是那种很古典的，就是有很泛黄的那个历史年代感。这个是投币的一个地方，乐捐。在这还能买到这个小鸟居，然后挂起来。本殿分为前殿跟后殿。这是雨宫社，
这是祈愿的，买了然后写下自己的愿望挂在这里。中文的还不少啊，学业成就，心愿成就。写着奉纳2字。在日本的神社里，经常可以看到奉纳2个字，它的意思是向神明奉献，表达感谢。比如我们在前面的八坂神社以及现在的福建道和大社呢，都能看到许多鸟笼、鸟居，都是过去的商人、企业或信众捐赠的。对他们来说，奉纳不仅是一种支持神社的形式，也是一种祈求平安、感谢庇佑的传统。如果你在网络上搜索京都啊，那么它出来的图片很可能就是千本鸟居，这个可以说是京都的一个代表性的画面了。日本人他在祭拜神社的时候会鼓掌的我不太明白用意。漫步千本鸟居，通常会在鸟居的正中的位置看到写着道和大神。这里的道和大神就是福建道和大社供奉的主要神明，最初象征着稻米和丰收，后来也被日本人视为守护商业繁荣、事业发展的神明。这些朱红色的鸟居大多并不是由神社统一建造，而是由信众、商家和企业奉纳。对他们来说，建造一座鸟居是向神明表达感谢，也寄托对未来的愿望。据说这个雕塑是狐狸的雕塑，而呢，古代的日本人们发现这个狐狸经常出现在稻田旁边，而且狐狸会捕食破坏稻谷的老鼠，因此被认为与保护农作物、带来丰收相关。你看，走了一段这个很大的鸟居以后，就走小的鸟居了。千本在日语里面并不是一个准确的一个数量，而是指成千上万。像这个福建道和大社呢，它有上万座这个鸟居，而千本鸟居只是其中最密集的一段。你像这种朱红色的木柱组成的这个鸟居隧道很有视觉冲击力。OK， 又穿过了一个鸟居隧道，又接着又有一段。依然是道和大神。日本人相信呢，这个鸟居是仙界跟人间的一个分界门所以你踏入鸟居以后呢，就从城市来到了仙界。这个鸟居正面是没有任何文字，但是它背面是雕刻了它哪一年建的，上面标注了是谁以及哪个组织出资建造的，以及这个背后的代表人，还有时间、日期，有时候还有地区。京都是日本的千年古都，从平安时代开始就是日本重要的城市。江户时代以后呢，发展出大量的商人和行业。很多商家相信，神社不仅是宗教场所，也是守护城市、保护生意和家族的精神中心。
水呢会通过奉纳鸟居、灯笼、石碑等方式留下自己的名字，因此有人说，今天我们看到的千本鸟居呢，其实也是一部微观的京都民间社会史。它记录的不只是信仰，也记录了过去普通人的生活和愿望。越走到后面人越少。这个鸟居是一直沿着山路绵延的通往山上的，待会儿走着走着就到山顶了。咱们往前看看，一直走到头会怎样？走着走着就走到树林里面了。现在是爬山的一个路径，下面有一条小溪流。道和大神，就每一段的开始它都有一个牌子写道和大神。我看到一个还蛮与众不同的鸟居啊，大家都是这个木造的，它是石造的，就唯单独一个。待会儿应该是要走回头路的，看到不少人往回走了。感觉像是走不到头一样。雄鹰社，这个在山下的话卖180日元，这的水卖250日元啊。但是我这刚好250日元，但是它有几个是1元的，好像它识别不了1元，这个太尴尬。很多人是没有走完这个千本鸟居的，走一段就返回了。因为是爬山的，还挺远的。这个山有多高？这些鸟居就绵延有多高？每隔一段时间就有一些这个左右一个石柱。神社前的水池，洗个手。像是有一个观景台在这里。看一下傍晚的京都市啊，千年古都。笼罩着一层雾气。感觉是快到山顶了吧？这第二个开阔的地方，这个地方有一些树挡住了，不然的话，这个视野比刚才那个视野还要更好的观赏京都的城市全景。我想的太简单了，我们从这里爬了那么久才爬到这个地方，可能一半都不到。下雨了。
这里也没有到头，但是这里有个山腰处的小平台，这是目前看到的能够最好的观赏京都全景的一个角度了。Oh, okay. I just didn't see this part. Yeah, you can't really see the highway now. Look how high the highway. 那边下暴雨了，现在这里也下了小雨了。现在上面的牌子终于不是道和大神了，这里叫大夫大神。这在拍什么？离开福建道和大社，我回到京都市中心。我在京都去过的地方不多，但鸭川河呢，就是我最喜欢的地方之一。这里很安静又很秀美，河水缓缓地流过，路边虽然有人散步有人聊天，但是整体给人一种很安静的氛围。我很喜欢这里的感觉，它没有什么必须打卡的景点。我想在这样的夜晚什么也不做，就坐在鸭川河旁边喝一杯东西，静静感受京都的生活。桥上有不少驻足拍照的人。咱们看到河边的房屋都有一个凸出来的一个露天的阳台木结构的，上面有橘色的灯光，在这个山色河水的映衬下，特别的温馨这个街道，京都除了有千年古都的一面，它也有这种现代都市的。这个鸭川河畔真的是秀美，傍晚时凉风习习，然后蓝调时间。我来这里等有没有这个芝山记。这个建筑还蛮有特点的，叫东华菜馆，纯北京料理。刚才有个小伙子在地铁口卖唱，被警察来制止了。看他刚唱了一首歌，就赶紧收拾家伙离开了。不只有鸭川河像这些社区里面有这种小河流过。170元的，这个是柠檬水，好像是。太舒服了，这环境。哇，天边还有这个青山勾勒的一个夜景。日本京都下班以后年轻人的一个生活。在河边走一走，真的是一天的小确幸啊！看这个叫高脚楼吧高脚阳台，然后像是一个一个的小酒吧。
这地方有一种大自然的清新，又有一种小资的浪漫。上面坐满了人，哦，是穿着和服的女服务员啊，在端茶倒水的啊。水墨画。对面那辆公交车像不像快要翻倒的感觉？它这个马路它是中间高，两边低的。对面是一个剧院吧，华冈青州的妻子。接下来就是我在京都的夜色中漫无目的的散步了。谢谢你收看到这里，看完本集影片，你有什么感想吗？你会觉得一个人在异国他乡这般旅行是孤独的、无趣的，还是自由自在？欢迎在留言区和我分享你的看法。我们下期再见。今しも the people を living in the peace ゆく夢せ I'm a dreamer また戦士を見は一瓶啤酒税后256元，这个税后473元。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没吃过这个东西。这便利店都会帮你加热的，而且你买酒的话呢，它会让你确认已经满20岁了，在电脑上点确认键已经满20岁了，它才卖给你。里面是包菜丝，好像是啊。哦，都是蔬菜啊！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我先吃个晚餐了，我们明天见。